这就叫废物利用。 我要砍断你的手。 这叫废物利用。
难道还有办法更聪明吗？这就叫废物利用，全都补好小乌龟耶，是自然的道理。难道还有办法更聪明对付你？就叫废物利用。
托，不要碰骨头。海底就是最棒的宝藏。小乌龟耶，
好跑快一点。废物利用，今晚会很热闹哦。大自然会透过我的音调发声。小乌龟耶，太棒了！就叫废物利用。海底就是最棒的宝藏。狗鸡，太棒了，全都补好了。这场雨